Hello， 大家晚上好。Hello， 杨姐晚安，阿云晚安。Hello， 丽胡斯丹你好。Hello， 晚安。大家晚安。马明燕你好。今天灯好像比较亮哎，这样吧。Hello， 勇往直前，你好。阿华晚安，大家晚安。英子丹你好，谢谢阿华送我真情告白。Hello， 晚安晚安。谢谢杨杰送我可爱水母，陈恩你好，惠恩你好，阮翔豪你好，今天是柔柔的平台，说声音吗？声音柔柔的吗 ？Hello， 炸东儿你好，红 A 晚安，吴优你好，又英晚安，谢谢红 A 分享直播间。谢谢 Tom 送我可爱水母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华华弟弟，我欠钓送的海盗船，谢谢你，谢谢你送了我干杯，华华弟弟。谢谢杨杰送我漂亮水母，大家今天过得怎么样呢？晚安，果冻九号晚安。小薇你好，又英晚安，谢谢博翰分享直播间。Hello， 帅文晚安，谢谢阿元的干杯。大家今天过得怎么样？今天超级无敌热，36度。今天36度，超级热。谢谢金佑送我，谢谢纵0808的干杯，谢谢金佑送我企鹅宝宝摇摇摆摆，谢谢卡木伊送我干杯，谢谢阿豪送我干杯。我今天出门然后就被热到，这两天真的不能出门，很像外面很像烤箱，就是在阳光下超级霹雳无敌热，真的不能站在室外了，我会想立马躲到室内去。谢谢博翰的干杯，今天又是平汉的一天，没错，我连现在开冷气都觉得好热哦，而且我头发又盖在这，超热的。夏天会很想剪头发，很想把这边剪掉。在室外工作了，好辛苦。台风，对，好像有那个台风要来，对不对？刚刚看新闻，每件衣服少说13了。只有电风扇。博弈你好，李天天晚安。这种天我就。一出捷运站或什么的，我就想赶快走回去捷运站，不想出去，太热了。阿木那伊那多你好，拖鞋你好，蹲下绑鞋带跌倒你好，海里的鱼你好，园中晚安 ，Hello 园中 ，Hello from Thailand。查拉克，阿姆纳多，平涵，晚上好，平涵，晚上好，园中，谢谢阿华的可爱水母，平涵姐，查拉克，米嫂你好，今天跟那个雨晴还有乐乐出去吃饭，Love you too。易凯你好，谢谢庄宗哲送我们可爱水母，谢谢红 A 的干杯。
庆祝生日吗？算是吧，算是庆祝他们生日，14跟15号嘛。玉安你好，前两天寿星组合，对，前两天的寿星组合，我们去吃了一间那个店内的那个装潢很可爱的店，店内装潢可爱，谢谢金佑送我干杯，谢谢卡木伊的可爱水母。今天衣服很漂亮，还有发夹是蓝色的，谢谢李元忠，谢谢阿伦的可爱水母。今天去吃的那间店很可爱，就是它里面很多卡通人物，然后它的饮料的杯子也是卡通人物，然后店里面摆了很多卡通人物的摆设，觉得蛮可爱，拍了一些照片之后再跟你们分享。联名应该不是联名店，我不知道哎。他然后就是吃一些早午餐啊，意大利面啊，还有一些汉堡之类的。他的那个餐点也很可爱，是用盒子装的，就是有点像货柜的盒子嘛，然后超可爱，他就把餐点放在里面。林嘉伟你好，在 Spark 晚你好，金佑晚安，夜郎晚安。很久才看，不一定，我看心情发文。小哀刚过完生日 ，Hello 小哀你好，很可爱的店，之后那个照片跟你分享。小安你好，上海还有没有？上海还有蛮多片的、啊，我今天有发上海的，大家有去看我今天的 IG 吗？谢谢小安分享直播间。哦，他呢？艾斯你好，急很久，今天发的 Hello 艾斯你好路过，今天发那个在上海喝的很粉红的饮料，很可爱对吧？有人比饮料，那饮料是那个我跟雨晴还有诗雅的。我们那时候在上海去了3天，有2天都在喝那个，超好喝。就是它的那个颜色很可爱，然后那个水果也是现打，所以就吃得到果肉。我最喜欢的口味，我拍照的那个口味是荔枝吗？对，我拍照的那个是荔枝，然后我在拍照的那个前一天也我们有喝，然后我是喝葡萄吧，我最喜欢葡萄了，我觉得葡萄的最好喝。这有1000，是什么饮料？它是水果茶吗？算水果茶，然后粉红色的那个是荔枝口味的。我最喜欢葡萄口味。我之前有跟你们分享过吗？刚从上海回来的时候，我有点忘记了，好像讲过吧，一两次。我说我最喜欢葡萄。谢谢阿华送了我心之挂，谢谢阿华。有分享过，他那间店还有卖那个阿华田的那个脆脆冰沙吗？我那时候超想买的。阿华田口味的冰沙感觉也很好，有分享过葡萄草莓那个照片是荔枝的，然后我没有拍到，哎、欸、哇，我葡萄口味好像有拍到，可是我没有放上来。我最喜欢葡萄的，然后我们有听那个上海的成员沈莹吗？沈莹推荐我们说有一个什么菠萝蜜的也很好喝，可是我们那时候去的时候好像卖完了，所以就没有喝到。My Princess， 谢谢双燕分享直播间，下次去上海再喝，没错，我8月去上海的时候再喝，希望有机会喝到。Rock and Roll， 谢谢华华分享直播间，三杯，对，那三杯有2杯是一样的。谢谢双燕送我可爱水母，阿胜你好。菠萝蜜感觉很特别，好像是菠萝蜜，就是有点像凤梨那一种吧。听说也好喝，但
我觉得他们家的那个水果系列应该都蛮不错的。而且我们排队排很久，那间店好像是蛮有名的。谢谢 QK 男子分享直播间，何必胜你好。我们第一天是去吃那个麻辣锅嘛，然后因为我们知道他要排很久，我们就先去点。然后他说要等45分钟，我们就先去吃麻辣锅，吃完再来拿饮料。谢谢园中送我可爱水母。菠萝蜜跟菠蜜果菜是不同东西吧？谢谢园中的可爱水母。然后我们第二天是早上去，而且是蛮早，哈。九点多的时候，还是10点多，有点忘了，就是也是蛮早的时候去买，然后也是要等35分钟，哎，早上去也要等35分钟，我们就先去点，然后去逛逛，然后再回来拿饮料，超级扯的，谢谢园中的可爱水母，谢谢园中送我可爱水母。等超久，他好像每好像30分钟起跳算蛮正常的。花生糖你好，阿全晚安，谢谢金佑送我心之冠。品涵说跟诗雅说以后要带饮料便可以找这家，等待的时间好可怕。所以你就要先去点，然后逛逛，再回去拿那个饮料。我从来没有喝过要等这么久的饮料，哎，然后是蛮值得等的啦，我觉得，因为真的蛮好喝的。我很推荐他们的那个水果系列嘛，是真的吃得到果肉那种，感觉附近都加盟一家。北雨苍玄北海巡夏你好，幼儿你好。谢谢夜雨苍神分享直播间。日本最近真的要等5小时，真的假的这么热门？那应该多开几间的啊。需要一个人陪伴。你好，你是需要我的陪伴吗？有没有被插队？没有没有没有。谢谢阿华送我可爱水母。希望八月去上海还有机会喝到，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喝到，要看我们去的那个附近有没有这间店。我需要我陪伴是吧？永远陪着你们，我也需要大家陪伴，大家要一直陪着我。还要宣传一下自己的会吗？没有看到那个吗？昨天吧发布的，就是我们。7月24号会有那个发布记者会吗？平衡去看奶茶店。7月24号会有我们第二张单曲 TTP Festival 的发布记者会，大家会来吗？谢谢金佑续费一个月的粉丝团。小华哥你好，晚安。明天要先抢票才能看直播。晚安，小华哥，好久不见。小说你好，东影你好。博汉晚安，4131412你好。大家有买那个票了吗？买票，大家会买票来看吗？那个记者会，感觉以后礼拜三都要空的了。特殊今天请好，等明天抢票。好哟，怀怀，怕抢不到。大家加油，大家那个守在电脑前面抢票，要上班才念。明天中午抢，大家帮你们加油，希望祝你们抢到票。要上班的握手会咯，大家想现场看我们的那个 TTP Festival 吗？50位，请品涵帮集齐，希望大家可以顺利抢到票。迷你迷你 Q 吉吉卢绿令，吹吹武器走。好久没有念这个咒语了，还好没有打结。周日我要去基隆找你，你要去周日你要来基隆搭船是不是？谢谢博汉的干杯，
谢谢博翰送了我干杯。Can't wait TTP Festival MV. Thank you, Amunado. Thank you. 上不了船，谢谢博翰送我干杯。期待记者会哦，七月二十四也快到了，今天都七月十五吗？日子过到不知道几号，今天是七月十六，今天七月十六，对，今天七月十六，十六号，再一个礼拜，所以是下个礼拜就七月二十四，很快耶，紧张哦，期待跟大家见面。第二张单曲即将要发行了，大家期待吗？晚上好，好期待这次的宣传期哦，不知道会又会有什么样的挑战。感觉每次的工作都像是一个挑战吗？就是很多没有尝试过的东西，期待等很久，大家期待耶、yeah, 我也期待，还好，对，还好是暑假，就比较不会有学校功课的什么的卡住，超期待，期待你们上综艺节目宣传。期待综艺节目是不是，希望多点电视通告，希望多点表演跟你们见面。比较喜欢哪个？其实我比较喜欢那种玩游戏的节目嘛，感觉比较就是玩游戏的话比较自在的感觉嘛。刚看完《玩具总动员4》，是不是蛮好看的 ？Tony， 期待上演，我也期待很多表演。想看？不要啦，喜看喜欢看我被处罚是不是？我跟你们说，我超级讨厌吃草莓，赶快拿草莓来处罚我。TTP 新粉第一次的 ，Hello 宗哲你好，是新的粉丝吗？欢迎加入 TTP 大家庭。健康步道，健康步道在线，而且有乌龙面出发。你好，欢迎你宗哲，谢谢 Tony 分享直播间。宗哲，你有追踪我的 Instagram 吗？超讨厌别人给你钱。狼人杀啊，对呀，我也想去玩狼人杀，可是我很难，我是个会害那个游戏瓦解的人，大家都很难猜透我到底在想什么。我应该会害那个游戏瓦解，如果我去玩狼人杀的话。罚你吃草莓我面，有，谢谢你宗哲。见证雷不雷的时刻，没人杀了。你是狼人杀高手，我知道的我都追踪了，谢谢你宗哲。那你们的相关消息都可以上我们官方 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 还有官网查询哦。气化杀手，瓦解狼人还是好人，就是我会破坏整个游戏的规则，我会害整个游戏没有办法进行下去。谢谢阿华的新秀选票，谢谢阿华。对，我是狼人杀终结者，每次玩到一半，然后大家都是不要害游戏没办法进行，好不好？而且每次一到天黑闭眼的时候，我就会一直想笑，因为我就觉得那个闭眼的时候特别安静，然后因为你人在闭眼睛的时候不是特别没有安全感吗？然后又特别安静，就是想一直想笑，想说制造一点声音比较不会尴尬。狼人杀化妆品韩。所以我每次闭眼的时候都会一直笑，然后大家都会猜不透我到底是狼人还是干嘛，为什么要一直笑。谢谢袁中送我棒球帽，谢谢袁中，边睡边想没有，我一直在偷看。其实每次狼人上闭眼的时候我都觉得很尴尬，因为闭眼很没有安全感。谢谢红 A 的干杯，捣乱都会被杀。樱桃妈你好，谢谢袁中送我棒球帽。自
伟哥你好。啊，我上次的那个奖励是不是还有两个人还没有啊？是谁？金佑一次跟志伟哥是吗？我记得是。谢谢博汉的可爱水母，谢谢樱桃猫的干杯，好像是金佑跟志伟吧。志伟跟金佑，对，志伟跟金佑。Hello， 志伟跟金佑在吗？你们还有一次各一次的奖励哦，还没有给你们。可以指定鼓掌才发现连三抽。Hello 老张频道，谢谢宗哲送我可爱水母，谢谢阿华的蓝色运轮棒，心地贝贝你好，谢谢宗哲的可爱水母。上海那个 SL Festival 的票是不是明天倒数一天可以开始购票啊？明天可以开始购票是吧？因为我今天看网络上的话，他写倒数一天。谢谢袁中分享了直播间，提醒大家一下，那个上海 SL Festival 的票明天可以开始购票了哟。大家抢起来谢谢阿华分享直播间，谢谢自我哥送我干杯自我哥跟金佑可以指定动作哦，有这边有会去上海参加的人吗？那个好的，那来戴个眼镜吧。眼镜吗？可是我身边没有眼镜啊，还是你要帮我画眼镜？我没有拿眼镜在这里呢。眼镜的话，真的拿真的眼镜，我手边没有眼镜，或者是下次补给你，下次记得拿眼镜，然后。给你，平常有近视吗？有，我有近视，可是没有很深。品涵知道上海不能选位吗？不知道哎，真的假的？不能选位置，那只能靠运气喽。应该不知道。那是在上海红馆对吧？上海红馆没有去过，我要去 Google 一下红馆。它那个上海红馆的意思跟台北小巨蛋差不多吗？就是那个不稳定几率很高。是饭回单取消量了 ，sorry， 没关系，我杨姐了。表演隐形眼镜跑片，隐形眼镜跑片要怎么用啊？往下看吗？跑片，那往旁边看有跑片吗？我这样看不出来有没有跑片哎、欸，有吗？我有时候往旁边看再回来就会跑片。谢谢龙骑士分享直播间，啊，有吗？有吗？好像没有。谢谢阿华送我蓝色应援棒，谢谢阿华，谢谢乌咪，好可爱，你好。单纯很可爱的，谢谢博汉的新纸管，有没有跑片啊？我在往试着往旁边看，有吗？好像没有。谢谢博汉送我新纸管。谢谢博汉，没有跑片，太难了吧？可是我平常蛮容易跑片的。谢谢阿华送的看好你哦，跑片对啊，跑片很难表演。谢谢 Ben 送我 kiss 猪猪，谢谢 Ben 的可爱水母。一节，
谢谢杨杰的花朵眼镜是吗？我要对到这个，这样吧。我要叫你做动，做什么动作？为什么？因为你上次被我抽到了吧？对，我记得你上次被我抽到，所以你就可以指定的奖励。班长你好，班长你好。大家还蛮猜我今天晚餐吃什么呢？今天算不好猜又好猜的，不难，但是不好猜不难，不好猜但是不难，也算是我蛮常吃的。继续猜猜，水饺、饭、锅贴。YC 你好，火锅。一天到晚吃火锅，如果可以这样就好了。中午吃意大利面、乌龙面、披萨、公仔面、蛋炒饭。不好猜，可是不难。谢谢班长分享了直播间汉堡。谢谢 Alpha 的 Love You。干面、鸡肉饭。凉面，大家的选项很多哎、欸，谢谢笨送分享了直播间。泡面，松饼，猪仔包，一天到晚吃猪仔包，土豆饭，土豆饭烧了。章鱼烧饭桌，大家的答案越来越多元呢。披萨，披萨是诗雅吃的吧？大家有看他刚刚的 IG 吗？啤酒 ，Hello 花生糖你好，吃粉红色，吃可爱好了，很常吃的玉米水饺，鱿鱼粉。那我来公布一下答案吧，有人猜对了，有一两个人猜对，两个吧，两个人猜对。水饺，谢谢花生糖送我粮草运输，有人猜对了哟，而且也有人很精准的猜对哦。认真猜应该是水饺，公布答案了哟。欸，如果你们猜到真的是我吃的东西的话，你们会很开心吗？就是那一瞬间，你们会有成就感吗？就是如果猜对的话，常常叫你做好哦，会呀。那我公布一下今天吃的答案，我今天吃十次有奖励，是啦，十次有奖励。今天吃水饺。而且刚刚有人猜玉米水饺，完全正确，会有一种是天堂的感觉。我今天吃玉米水饺，有两个猜对了，杨杰猜对，然后郑也猜对，当天吃玉米水饺，玉米水饺很强哎、欸，猜得很厉害。我今天放弃泡，因为今天天气很热，吃泡菜的话会流鼻涕，所以我就没有吃泡菜。厉害厉害，没吃过玉米水饺，蛮好吃的。我之前也没吃过，是被大家推荐，甜甜的，蛮好吃。谢谢阿豪送我掌声鼓励，谢谢阿豪。玉米水饺，谢谢卡姆里的干杯。昨天吃韭菜水饺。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跟雨晴去吃的那个餐厅好了。雨晴是点那个早午餐，师姐请问乐透推进买几号买？6 7 3 2 1，我乱讲的，杨姐6 7 3 2 1。
谢谢志伟哥送我蓝色应援棒。哦，这号码不会中啊？乐透是几个号码？两个号码吗？怎么可能都开个位数？是两个号码吗？我给了你五个号码，这样对吗？1到47哦，1到47给你一个数字是吗？那我，36好了，36。今天的感觉是36，1到47选6个，这组合中就真的起。通常只会有一两个位置。要6个，那36、21，然后25，大家有在记是不是？我随便讲哎，我刚刚讲了多少？36、21、25、18，几个了？18，然后9号。36、21、25、18、9，好，33好了，我喜欢3这个数字，33。如果中了都买2单专辑，好哦，班长你说的哟，希望你中奖。36、21、25、18、9、33，对。我是随便乱讲的哦，大家没有中也不要怪我。我看主播都是可爱的，你好，应该很难吧？我也不知道，没中怎么办？平衡给我们一张，没中就给你们一个爱心啊，做爱心嘛，公益彩券，没中就做爱心啊，给你们一个爱心。二奖也好有劲吧，不会中平衡握手会给 Win， 可以啊可以啊，好，如果全中平衡会上新闻，靠这一波了是不是？跟大家分享今天吃了什么好了，今天去吃的那个餐厅很蛮厉害，它的餐厅可是很多，有点吃不下。对，请点了一个早午餐，然后他的那个箱子超大，谢谢彩虹花送我可爱水母，鱼好你好，对，请点早午餐超多了，他是用一个小的很像行李箱的那个盒子装，然后打开里面就是很多食物，它很可爱那个盒子，真的是小的行李箱这样，然后一个盒子，餐盒的感觉。然后我是点那个汉堡吗？也是超级多的。那汉堡这么厚，我完全没办法这样咬。谢谢鸡肉送我人气便当，谢谢鸡肉，谢谢你。今天服装是休闲风吧？那家店墙上，对，你怎么知道阿华？好像有其他成员要去吃过。很可爱，我点了汉堡，然后汉堡这么厚，我都没办法这样咬，我只咬到一半而已，所以后来我就跟他借那个刀子，我就用切的。而且他还有那个芒果酱吗？他薯条有配芥末、番茄跟芒果酱，然后就试试看那个芒果酱。我第一次吃薯条沾芒果酱，哎，蛮特别的，可是蛮符合夏天的感觉，很夏天的味道。喜欢，大家会该不会会去踩一点吧？太多成员都去了，大家会不会去踩一点？你们是不是看到有你们 tag 我去踩一点基隆？哎，你们是不是上次去基隆踩一点？去那个外木山海边，很热吧？这种天，只有思雅可以咬。那汉堡都这么大，哎，比我脸还大，我就没办法这样咬。超厚的，下礼拜呀，很热。那我要发更多食物，只好给你们去踩点。谢
谢彩虹花送我玫瑰，蛮好吃的，我觉得。超晒，机车坐电糖包，有没有防晒啊？那这样晒真的不行，记得防晒哦，多喝水。谢谢庄中者送我可爱水母，之后再跟你们分享今天的照片，很可爱。我看主播都是可爱的，谢谢你追踪我，我是 AKB48TP 的平安，你也可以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哟，小小的 Instagram。可惜脚伤不能比，你脚伤赶快好起来哟。平安还停留在上海，没有，其实我会穿插的。就是我不一定上海的发完我再发新的，我会穿插的，因为我不想要就是版面上衣服一样的都在一起，所以我会穿插的发。让我们多次踩点，我发现我很喜欢拍食物照。今天的发夹是两个交叉还是一只？它其实是一只哦，是一只。还有很久的钱太多，他店店有很多可爱的那个叫卡通造型的那个发箍可以戴，超可爱，我拍了很多照片再跟你们分享。谢谢平头的抉择送我可爱水母，谢谢原装送我海豚，海底世界海豚。今天发型看不到耳环，这里耳环，今天是小花花耳环哦，我很久没有戴耳环出门了，因为我常常懒得换，所以我就很久没有戴耳环出门了。最近比较对耳环没有这么中毒，我最近是对那个指甲油有点中毒，就是会一直想要收集很多颜色，这种东西都是一阵一阵的，特别的刺激。其实我觉得女生冲这种东西都是一阵一阵，就是可能这一阵子会特别想要买耳环啊什么的，但是过一阵子之后就会换一个东西。像我这阵子就很喜欢买指甲油。品涵对耳环会敏感，其实我不太会，我打很久哦，国中二年级的时候就打了。品涵都涂什么？我喜欢涂比较日常的颜色，就是淡淡的，然后比较裸色调一点，我不太会涂很亮的颜色吧。我喜欢那种就是很平常日常的颜色。马来西亚妹妹你好，谢谢阿华送我粮草润肤。打耳洞当下不太痛，但是回家的时候很痛，尤其是换药的时候超级霹雳痛。如果叫我这辈子再打第二次耳洞的话，我应该不会想再打了，很恐怖哎！换药的时候超，而且我之前打的时候还有发炎过，就是我找要换药的时候，它针插不过去，然后因为都已经打了，我就不想让它愈合，我就硬把它插过去，然后就超级痛，还流血。但是还好我撑过那段时期，现在就可以戴美美的耳环了。Mina 不敢打，我当初也不知道是哪来的冲动，我好像是就是想打吧，然后我还没有跟家人讲，就叫姐姐就带我去打，然后我打完回来才跟家人讲。上次沈有拍个打耳洞影片，想看品涵的，为了戴耳环，对，为了戴耳环。而且我那时候是枪吧，就是打耳洞好像有分那个枪打的跟手打的，我的是枪打的，我觉得手打的很可怕哎。就是枪是这样啪过去就穿过去了嘛，然后有一种是手打的，是人然后拿那个针吗还是什么，然后这样戳过去，就是超级可怕的呀，痛。他打的时候不太痛，因为他打的时候会帮你的耳朵上酒精吗还是什么，一点点麻药还是什么吧，然后他会帮你戳得很热，就已经没感觉，然后他再打这样。是直接在耳环的店打，我好像是在耳环的店打的吧，我有点忘记了。但大家还是要注意那个卫生的问题，因为这个是会接触到
血管吗？还是就是皮肤里面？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卫生的问题。如果要打耳洞的话，你好，龙骑士，谢谢你送我枫叶。现在觉得很开心，很庆幸，也很就是很开心自己撑过那个很痛的时间，现在就可以带美美了。敢打耳骨吗？这边我不敢，我不敢再打第二次耳洞了。谢谢喜乐库玛送我干杯，谢谢喜乐库玛，喜乐库玛晚安。因为其实有一些夹的耳环夹久也会很痛，所以我觉得夹的还是不太方便。我很开心自己当时有那股冲劲。国二的时候吧，也是蛮叛逆的啦，还没有跟家人讲。在我国一升国二的那个暑假吧，我记得。谢谢阿航送我掌声鼓励。舌环鼻环不会，我不敢。感谢小品涵的努力，这是一股冲动。而且那时候班上就是很多同学都有打嘛，所以就会更想打。硬汉可爱 ，Thank you， 也是蛮早，对啊，也是蛮早下定决心。我那时候在换药的那一刻，其实有后悔，就觉得天哪，也太重了吧。因为他洗完澡的时候要拔起来，把那个耳针插在那个药膏里面嘛，所以他耳针上就会有药膏嘛，然后再插进去那个洞，就是消毒，然后药膏这样，然后他再插进去的那个瞬间真的好痛哦，超级痛。会去打其实不会，对啊，我也觉得我看起来像是不会去打耳洞的人，但没想到其实那时候很叛逆，蝴蝶效应打耳洞。谢谢黑哥分享了直播间，但其实那时候国中学校也不能打耳洞，所以我们打完都只能戴那个耳针吗？大家知道耳针吗？就是一根这样短短的，然后头尾都没有东西，然后还有很多很多可爱的颜色，什么黄色、粉红色啊。下次再见，谢谢黑哥的贵族草莓。平时有买手摇饮，其实不太常哎、欸，透明的，对，它很多颜色，透明的，然后有黄色、白色、粉红色、黑色都有。我那时候国中的时候很流行戴那个，因为学校不能戴耳环，我们就会戴那个，而且一定要挑有颜色，比较可爱。谢谢命追踪主播，你好，是 AKB48 TP 韩。可以追踪的 Instagram 哟、哦，谢谢阿华送我，哎呀摔倒，哦拿反了，这是我的 Instagram， 谢谢你。上次好像不知道谁，阿贝桑吗？他看梦纯戴那个耳针，他说他们在日本没有这种东西，然后他就觉得很酷，就是好像只有台湾的学生会有这个，日本的没有。日本他们没有卖耳针这个东西啊，非常说他第一次看到他觉得很酷，然后他也想要戴那个，就是没有扣的那个，就是真的是一根棒子，日本好像没有，他说他第一次看到他觉得很酷。然后其实我们台湾学生应该蛮常戴那个，就是国高中不能戴耳环的时候都会戴那个，因为怕它愈合啊，所以就会买各种颜色来戴。我家还有很多，我那时候买超多的。阿翔的行动冲你好，日本高中更严格吧？收集的一波，谢谢原装上网玫瑰，谢谢原装。握手会分给小智们吗？一人一只是不是？是国中回忆，做纪念做纪念。现在都没在戴那个，现在都直接戴耳环。一对啊，一人一根针。
体寒，夏天都怎么消暑？夏天就是待在冷气房里啊。小智都要去打个耳洞吗？其实我觉得打耳骨蛮酷的，可是我不敢，感觉很痛，是骨头啊。然后好像小耳朵这边也蛮痛的，而且我小耳朵真的很小，应该打不过去吧，太小了。你们看我的小耳朵真的很小，哎，应该没有办法打吧。谢谢商业送了我咖啡，那个真的，对啊，我的这个真的太小了。我看，我也不敢，我不敢，我不敢，我不敢再打第二次了。谢谢季风亮的可爱水母，谢谢双叶的干杯，谢谢季风亮棒球帽。是我的小耳朵特别小吗？还是大家的都这么小？还是因为耳朵比例的关系，耳朵小这边都小。Scott 你好 ，Hello Scott。谢谢双燕的干杯，我也不敢打这边。偶是爸爸你好，我的也蛮，感觉大家的这边都蛮小的，小耳朵。Hello 雨晴晚安，今天跟我出去吃饭的雨晴，谢谢雨晴送我枫叶，谢谢巴巴送我干杯，谢谢博汉的蓝色英文棒。嗨雨晴，雨晴今天一直跟我说今天很热，超级无敌霹雳热，但是雨晴还是可以穿得住外套，我觉得她非常厉害，要防晒，为了防晒居然穿得住外套。变的时候放平衡肚子上。欢迎爱皮，今天跟雨晴吃完饭也去那个看了指甲油，然后我们就一直互相鼓吹对方买东西，我们真的很坏，每次跟成员一起出去逛街都会买东西，因为大家都会互相陷害，就是说买啦，买啊买啊，没关系买，就会不小心败太多。那我甚至会穿第二排的位置。我今天就，雨晴也一直叫我买啊。我今天买了两个指甲油，雨晴买了三个，一个比一个还多。他原本没有打算要买，是陪我去逛，然后就不小心被我买了三个。被我说一说就买了三个，来互相伤害，真是会互相陷害。你看赢了，最近指甲油中毒。Jeff 你好，跟成员出去逛街不要带太多钱，会不小心败太多。互相伤害钱包君，我真的每次跟成员出门都会，原本没有要买东西都会被用，就是说到会有买东西回家这样。现在不买之后说不定没机会啦。昨天跟雨林逛街也是，而且我昨天跟雨林逛街也发现，就是发生一件很好笑的事情。就是因为我最近我比较喜欢买那种比较小一点的包包嘛，因为我长得比较小只嘛，所以我不喜欢背太大的包包，但是因为小的包包装的东西不多，所以我通常会背一个小的包包再提一个纸袋或是提袋之类的，装一些我其他要带的东西。然后昨天我就看到一个包包，就是小包包，我就很想买，然后就问雨林说你觉得怎么样，要买吗？然后雨林就回答我说你缺的不是小包包吧，你缺的是纸袋吧。他说我缺的是纸袋，他叫我买纸袋。小包包的，他叫我买纸袋不要买小包包。他说你缺的是纸袋吧。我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，他说的好像蛮有道理的。你有 TTP 袋不用纸袋了。是啦，有 TTT 袋不用纸袋，
我现在也很常背 TTP 的袋子，买纸袋干嘛？就是他都叫我不要买小包包，买纸袋，买纸袋放吸管。看到那种可爱小包包，就会忍不住想要买啊！哎，太可爱了，需要一辆卡车。嗨。却超载拿免钱的替代，不过你真的很爱手。其实我发现我们成人大部分都蛮爱小包包的吧，比较可爱啊。诗雅也是都背很小的包包。小杰你好，玉安你好。陆姐。姐姐路过吗？对，姐姐路过。姐姐可能等一下也要去开直播吧。姐姐路过。听到你好 ，Hello 你好。品涵有喜欢的牌子吗？你说包包吗？其实没有特别喜欢，就是看到可爱的就喜欢了。只要可爱，对，只要可爱都喜欢。而且我发现我最近有点喜欢上一个新，就是我之前没有发现它的美的一个颜色，就是我最近有点蛮爱那种冰河蓝吗？有点蓝绿色，深蓝绿色，我不知道怎么说哎。你还喜欢小但实用性不高的包包？对，我喜欢那种装饰用的包包，可爱可是不重用。冰河蓝，对，有点蓝绿色，比较深一点，然后应该是叫冰河蓝吧，下次再给你们看。Tiffany 蓝应该不算到 Tiffany 蓝那么浅，就是稍微是深一点的蓝绿色，它不是蓝色，是蓝绿色，可是比较深一点，不是浅的马卡龙色，是比较深一点，冰河蓝，深一点的蓝绿色，我觉得好美哦，最近有点喜欢那个颜色。就是我上次去上海回程的时候，大家如果有看到我上海回程的接机照吗？可以去我 IG 的 tag 找一下有没有接机照，就是我那天的发夹的颜色吗？回程的接机照，如果有 tag 的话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我不太确定还有没有 tag 那个照片，不确定有没有人 tag 那个照片。我记得我之前有看到，就是那个发夹颜色吗？我觉得那颜色很漂亮，就是。有种大人的成熟感啊，稳重的感觉，发现很气，所以我好喜欢那个颜色，就是有一种稳重的感觉，不会这么可爱的感觉，没有，不会太可爱，成熟稳重，但是要带一点女孩的感觉，所以这样点喜欢那个颜色。这叫冰河蓝吗？不太确定，我到时候去查它专有名专业的名字。小孩还要大蓝颜色吗？其实我那时候买那个发夹的时候，诗雅蛮意外我选这个颜色，哎，可我觉得颜色好美哦，很漂亮。看到了那个发夹，就是那个发夹颜色，深一点的蓝绿色，比水蓝再水蓝。五天前 IG 有，哦对，五天前 IG 也有上海第一篇的照片，也有那个发夹颜色，有点灰蓝，对，比较深一点的颜色，不觉得那个颜色蛮美吗？是我最近有点爱，我觉得我不会爱它一阵子而已，我觉得我会爱它很久，会不会变成以后的应援色？我觉得我会爱它很久，那颜色太美了。
在此拜个晚年，你好。皇家粉要失宠了，没有啦，还是喜欢粉红色跟黄色，这是我应援色，是不会变的。只是最近热，有点那个颜色狂热，冰河蓝狂热。喜欢一个东西不分多久，偶像学人也是蓝热代表，那个颜色算蓝色吗？还是算绿色？我其实有点分不出来。他介在那个中间，谢谢原装送我掌声鼓励，跟你们分享今天这最近喜欢的颜色。谢谢阿华送我蓝色的应援棒，谢谢阿华。先来跟大家分享今天的笑话还有音乐好了，谢谢原装的看好你哦。今天时间差不多了，先跟你们分享笑话跟音乐。今天要分享的笑话是，我上次好像没有讲笑话，还忘记了。今天的笑话是，你们知道大家都有看过哆啦 A 梦吗？大家都有看过哆啦 A 梦吗？对，我上次忘记说笑话了。有，那你们知道哆啦 A 梦里面哪一个角色他长大之后会变医生吗？哆啦 A 梦里面谁长大后会变医生呢？大雄啊，不是大雄，是小夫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是小夫，因为小夫长大后会变大夫。他长大后会变大夫。怎么样？关于小叮当的笑话还行吧？有没有变比较凉了？大家谢谢贝人送我掌声鼓励，谢谢坤坤送我可爱魂母，谢谢博汉的干杯，谢谢原宗的偷偷喜欢你，谢谢阿克的掌声鼓励，谢谢博汉的掌声鼓励。还行吧？有变比较凉吗？大家有比较凉了吗？谢谢阿华的蓝色音乐棒，谢谢杨杰的爱心。那跟大家分享今天的歌曲，今天要分享的歌曲是不小心夸奖，谢谢双燕掌声鼓励。今天要分享歌曲是一首日文歌，是Leo， 不知道是怎么念 Leo Ivy 吗？IEIRI 的你给我的夏，好像是一部日剧叫恋人未满的歌曲，你给我的夏，大家可以去找找看，对，蛮好听的，也很符合现在夏天。你给我的夏，月容你好，分享给你们。地球自转慢了三秒说，那先跟大家说下次直播时间，大家我下次直播时间是明天，就是明天7月17号星期三的早上12点。对，又是是我第二次的早上直播，我蛮喜欢早上直播的，大家喜欢吗？谢谢自我送我贵族玫瑰，谢谢月亮的 love you。 明天的中午早上12点，对，中午12点直播，大家记得要来哟，是很漂亮的自然光。然后早上可能 tension 会比较嗨一点，因为刚起床精神很好，大家明天记得要来看直播哦。明天的中午12点午休的时候，午休前可以来看，然后一边吃午餐这样。那我先念个排名，念今天的排名。
十名班长，第九名黑哥，第八罗汉，第七海华，第六双燕，第五燕，第四金佑，第三阿华，第二杨杰，第一袁中。阿华、杨杰、袁中统一指定动作由你韩陪你吃午餐，当然好啊，袁中。阿华、杨杰跟袁中，那我先来抽四到八。抽四到八，这张第八名，第八名是谁？第八名是博汉，是博汉，所以是阿华、杨杰、人中、博汉可以指定的动作哟。还想指定什么？哦，对，我充电中，那我先拔掉。你们可以指定的动作：袁中、杨杰、阿华、吴汉。吴汉，恭喜你被抽到了。想指定什么？海盗船长韩，海盗船是吧？海盗船长，那我应该要有那个、这个海盗的那个，就是海盗不是都会眼睛受伤吗？海盗，就是那个叉叉，海盗不是有那个叉叉吗？船长，是的，船长，耍狠，耍狠表情，有吗？可以吗，杨姐？我摆 pose。好，给你想想，不够狠吗？这样够狠吗？其他人呢？博汉，然后阿华、袁中。要比试，喊不起来了，感觉。今天没啥想法，给你发挥，给我发挥嘛？你想要什么发型之类的吗？小狗旺旺怎么样？挺寒。挺寒旺，因为我今天去那个餐厅戴了一个狗狗的那个头发箍，所以觉得蛮可爱的。小狗寒，棒。小狗寒怎么样？之前是娘娘，今天旺旺怎么样？谢谢阿元的新之冠，旺旺，行吗？旺。小狗寒，想看品寒生气气，可以啊。Wolf 就是狗狗的叫声啊。Wolf， 狗狗的叫声不是这样吗 ？Wolf。三七七可以吗？阿华，行吗？想看平安三七七，那我要用一个理由生气啊。大家如果明天不乖乖起床看我直播的话，我会生气气哟。哼，生气气。哇靠！可以吗？不喊。生气，谢谢阿华送我真情告白。OK， 那袁中呢？袁中想要指定什么呢？谢
谢谢博翰送我掌声鼓励。原装想要指定什么？看到很多品牌爱的指甲哟的表情吗？是我喜欢的指甲哟，每个都拿来涂，每个都拿来涂，应该会很开心吧？会很满足。谢谢金佑的玫瑰。是发夹色的指甲油，会很开心吧？可以吗？人中，谢谢大家今天看我直播，今天差不多到这边了呀。大家明天上班也加油吧，出门记得防晒哦。还有听说台风要来了，大家注意一下那个天气的那个，要注意安全。刚刚刘海乱有点可爱，你说这样吗？开个洞。今天差不多到这边了，谢谢大家今天看我直播，大家明天见。明天中午12点会直播，记得要来哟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明天买乐透，对，明天买乐透，有中记得跟我说，然后记得买我们的单曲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谢谢志文送我新珠冠，晚安，晚安。谢谢志文的新珠冠。拜拜，早点休息吧，明天见。